咱做伙讲读上帝的话，今仔日要看的圣经是旧约何西阿书第10章1到15节。身边有圣经的兄弟写现旧约999面，但是看头前的导影片，咱做伙来读，请。愿上帝赐福予听伊的话、照伊的话来行的人。今仔日杨牧师要对咱分享的信息是：虽然歹，上帝怜悯。咱将下面的时间交杨牧师。各位后埔教会众兄弟姊妹，以及伫线顶甲咱三角主持的众兄弟姊妹，大家午早，大家平安。今仔日先咱讲的经文是何西阿书第10章。何西阿书第10章，总是伫即个经文内面，即段即章的经文，其实是先知，责备以色列的一首诗歌，
你讲哪会是西瓜？哦，咱即马也看袂出来，总是伫希伯来文内面迄个体例，咱安尼看是一条西瓜。若是做丝呢，咱就知做丝呢，就是充满遮庇护。所以呢，伊即个即段经文经节内面有足侪庇护，甚至呢有足侪即个名词吼，迄毋是看起来安尼尔。足侪人咧讲，牧师啊，你吼讲道足爱讲原文的啦吼，原文即马有即个字典吼，佮有电子字典、电脑字咧，免电脑啦，手机字咧就跳出来，就爱你大块来解说。问题就是世间啊，这语言啊，无遮简单，翻译嘛无遮简单。足侪代志，毋是讲字典字的跳出来是这吼 A 等于 B 安尼吼，就知影安尼是安尼的意思，无遮简单。牧师今仔日的讲道就甲大家解说几个名词，伫即个诗篇，伫即首诗歌虽讲是责备以色列的诗歌，但是遮的譬如是甚物意思，互大家会当了解搁较清楚。伫即个过程中，我嘛会比较吼，即马咱时常咧用的即个巴克利的翻译本，甲即马圣言公会上新的即个现代台语译本，我感觉有一寡的翻译的所在是在即个时代遥远即个语言有咧改变，有咧进步啦吼。莫讲进步，改变啦吼。所以吼，用现代台语译本，我感觉是足侪所在当帮助咱，会当较好来理解伊咧讲的是甚物。首先呢，咱就要知吼，伫今仔日的经文最后讲一个所在叫伯特利，伯特利甲即个头前啦，伫即个头前第50讲一个所在叫伯雅文啦吼，伫即个雅文佫出现啦吼，第80讲雅文的山头，以色列罪要拄着毁坏。即个伯特利呢，首先就要讲伯特利呢，大家知是即个创世纪什么时阵开始出现的？较熟的人顶个月拄好一个月前啦，中央教会的廖牧师讲的迄篇道，即个雅各咧流浪的时，伫路边困，看到一个楼梯，上帝的使者起落遐，伊就第二天起来就即个所在真正有上帝伫遮啦吼，伊就甲迄个所在号一个名叫做伯特利啦，即个原因是安尼吼，因为伊感觉讲上帝的确伫遮啦，所以呢，即个伯特利的意思我甲大家解说，即个伯的意思伫希伯来文，大家记了，即个伯的意思就是即个家啦，即个厝体啦，这个家，L 就是对上帝、对神啦，当即个神明啦 ，L 即个称呼啦，就是上帝的家。伯特利的意思就是上帝的家啦。咱为即个圣经下研究咱就要知伯特利即个所在呢，应当就是北国以色列。何西阿这篇即个责备是针对北国以色列。伯特利就是伫较北边面，就是北国以色列伫遐敬拜的所在。敬拜什么呢？一开始可能是敬拜主上帝，但是后来呢，这段就起来。过来呢，这就是我讲，毋是讲会晓现这个字典代志就解决。则讲一个所在，讲伯雅文是伫什么所在啊？若是开始咧问伯雅文什么所在，安尼方向就毋对啊。什么意思？伯雅文，我讲伯，这个伯，这个伯就是厝体啦，家的意思啦，阿文阿文这个字这个字伫希伯来是希伯来文什么意思？是这个虚假险恶的意思。我请问啦，咱若即马有的人是读到遮讲伯雅文你现字典有话就讲，这伫伯特利附近啦因为就是为遮来。何西阿书第10章，咱咧看起来，伊讲伯雅文安怎，敢若就是伯特利附近。
问题伊咧讲的，我感觉毋是安尼。请问咱会号咱家己的大个所在名叫做协和的家吗？无好的厝体吗？袂嘛。这是先知咧责备以色列所设的一个，譬如讲，恁伫遐咧逼摕你伫遐咧拜这偶像，你甲即个所在变做毋是逼摕你，毋是上帝的家，毋是神的家，这是邪恶的所在，无好的所在啦。咱一个所在咧号名，检采毋是号一个较好听的吼，较好的吼，即个譬如讲即个即个富裕啦吼，会讲即个会讲即个星光嘛，林荣星光嘛，一个村叫做一个庄头叫林荣啊，即摆边仔有一个星光农场，林荣星光嘛，有即个农场哦，有个新的光嘛，真好嘛哦。应要啊，无就是讲，即个富裕嘛，即个土岩嘛吼，富山嘛，这吼富裕嘛，咱敢会号家己所大个所在号一个名叫险恶的所在，袂嘛，所以这毋是真正的地方的名啦，这是先知咧骂啊，讲以色列啊，恁遮吼拢家己拜了安尼，恁讲遮是逼摕你，毋是啊，你这个逼雅文。所以呢，伫遮咧讲逼雅文的牛啊，咧行遐，遮就咧讲的意思是啥？啥物是逼雅文的牛啊？牛咧行遐，牛行遐安怎？要互刣哦，敢若是要互刣。咱来看面顶这吼较浅色的字吼，这就是巴克咧翻译本啦吼。下面这吼。下面这个字就是现代台语译本啦，我感觉现代台语译本就较好理解。伊咧讲的，就是讲逼雅文牛仔像，就是因所做的迄只金牛啊。撒玛利亚带撒玛利亚的人会行遐，为着牛仔像咧哀伤。咱看这个。巴克咧写讲，遐的百姓为着伊忧闷，即个伊是啥人？伊敢毋知倒位去？咱着较好理解。伊讲伊的祭司为着伊的阳光无去，也要袅袅喘。咱看现代台语本的翻译，因的祭司悲哀，因为金牛已经失去阳光，所以咱就会当知影，这牛仔毋是凊彩路年一只牛仔咧犁田的啦。即只牛仔咧讲，就是因遮伫伯特利，就伫北国以色列，伫撒玛利亚咧拜的因寸办，就是插一只金牛伫遐咧拜。所以伫遮咧讲逼雅文的牛，毋是凊彩伫逼雅文咧建造咧立恒咧建造的牛呢。伊遮咧骂，就是讲恁遮的人伫伯特利应当爱拜上帝的所在。结果插一只牛仔伫遐咧拜拜，所以伊遮才出现祭司嘛，祭司悲哀，因为上帝要来处理这个偶像啊，要来毁坏啊，这逼雅文的这个牛所以咱就爱理解刷来第6节，伊嘛安尼讲这金牛要互人带到亚述做礼物来送亚雷伯王。咱若是搁查字典讲亚雷伯王，就开始去查讲规个亚述，规个历史上无一个国王叫做亚雷伯，安尼就方向搁毋对。亚雷伯这个字就是咧抢夺的意思啦，就是迄个足歹的王啦。所以咱看现代台语本的翻译就讲，这个牛仔像你看，因的牛仔像，伊就写了较清楚，互咱较好理解。即只牛仔像会互经去亚述，做礼物送互亚述的大王，所以现代台语本伫遮解说了是较清楚，用即个翻译，我就用这两个做比较，互大家看，搁一边来讲毋免去查讲亚雷伯王一嘴啊，啥，迄就是先知伫遮用一个名啦，就是来抢夺人的即个国王啦，意思就是咧。指亚述的王安尼，早前的学者来翻译的是选择讲直接甲即个名翻译出来，后来人咧读的是想讲奇怪，其他所在拢无即个国王即个国王一嘴毋是，
毋是吼，伊只是用迄个艺术的即个伊迄个艺术，就是讲迄个来特别要来甲唱，要来甲以色列来迫害即个。啊，咱读到遮呢，搁来看吼，后壁面第8节，伊讲亚文的山头，以色列罪要拄着毁灭，所以伫遮咱即句话伊真正意思是啥？我拄则讲亚文是啥物意思？咱内中敢有名叫亚文的？毋是啦，无啦，免紧张啦，这是希伯来文的翻译，希伯来文的亚文的翻译，希伯来文的亚文就是邪恶无好的意思，所以伊即句话毋是咧讲啥物地方，伊是讲迄个山头伫山头团，恁伫迄个山头邪恶的山头，伫山头来插一个祭坛，插一个金牛仔的像，啊，伫遐咧拜拜，这是邪恶的山头。所以伫遮伫第8节特别讲亚文的山头，即个以色列罪要拄着毁灭。以色列罪是啥？离开上帝去拜偶像。哎呀，弟兄姊妹，咱读到遮，咱个想讲啊，这就是拜偶像的罪啊，侥幸啊，感谢主啊！咱即马拢伫即个后埔教会的拜堂内面啊，好好敬拜上帝啊！吼，干嘛呢？咱无咧拜偶像咱无咱敬拜上帝好，感谢主愿望真正是安尼但是啊。咱若是安尼咧想迄方向我感觉嘛是毋对咱呢坐伫即个拜堂内面，敢就无咧拜偶像。足侪人坐伫拜堂内面，嘛无一个像嘛是对伫十字架咧唱歌咧学乐但是心内咧想的毋是主上帝，心内咧想的检采是感觉讲哎呀。对你这哎呀，这个诗歌哎呀，互我足感动。哎呀，就是爱有遮的灯光，有遮的效果，互我感觉安尼感觉。所以咱咧拜到底是啥？咱来不时要问家己啊，时不时咱都要问家己。咱真正坐伫遮，感觉有一个十字架，手呢摕是圣经咱真正敢有咧读圣经？咱真正咧拜敢是？主上帝，也是咱心内咧拜的是别项物啊。足侪人来到教会内面，但是咧敬拜、咧听道理，总是咧拜的，无一定是主上帝。我就讲啊，伫以色列嘛是有祭司，嘛是有利未人，嘛是有人伫遐咧服侍。你讲毋是啊？因毋是咧拜金牛啊吗？咱为后壁面的历史来看，其实因嘛有拜耶和华因嘛有拜耶和华上帝总是上帝透过先知来甲因责备，咧甲因提醒的，就是恁敢真正咧拜上帝，真正咧敬拜上帝，是毋是伫咱的心内有插别项物件？咧拜呢？检采咱即马最当讲的是感觉讲这个教会啊，即马足流行讲人数爱济福音爱讲团，对，福音爱讲团，但是莫变个讲咧拜是人数爱济，为着人变济，所有其他拢会当点点甲结一边。咱即马是来到遮，是毋是讲我着来到遮？我身躯有需要，身躯病痛有需要身躯病痛有需要，我要求上帝来医治我的病痛真正得到医治别项的即个事无得到医治的是心内是毋是着失落？心内是毋是着怨妒？也是呢，即马上帝互我一个恩赐替啥人祈祷，啥人着开我起来。只是呢。哇！我感觉足爽快。哇！来遮，来，我帮你来，这拢好事嘛。大家兄弟姊妹，结果呢，经渐，大家所敬我的，大家所拜的，变做是即个恩赐。这拢是好事教会坐较侪人，这本身毋是啥物无好的代志。总是呢，咱着伫即个信仰的生活内面，不断问家己，咱所拜敢真正是上帝？也是咧饲家己心内迄种骄傲，也是就是咱的教主加利文讲的即句，我感觉足好的话。
你要500当前，伊写即句话，我感觉是足好诶。咱即马毋是世界去找，世界去定讲，你这就是拜偶像，你这就是拜偶像，毋是啊。咱爱问家己，因为咱家己诶心，人诶心会不断替家己制造偶像啦。人诶头壳内面啊，不断替家己来制造偶像来拜，这较重要，迄较重要。甲这插伫上帝头前啦，咱变做咧拜这拜运数、拜人数、拜啥拜奉献较济，拜金钱。结果呢，咱拢当包装，为着福音的缘故，为着教会，为着上帝的国度，但是其实迄已经比叫咱的偶像。所以这是足重要的一个提醒吼，在先。过来，咱来看第9节，我感觉这是足好翻译的，所以爱开一寡时间来甲大家解说。第9节有几啊个意思，几啊赞的意思，毋是几啊个意思尔，几啊赞的意思，咱来读一下来。以色列啊，你对基比亚的日以来就犯罪，因伫遐徛，免得伫基比亚攻击不义的人会交战到伫因。这是啥物意思？以色列啊，咱来看现代台语本，头前是小强啦。以色列啊，你对基比亚来，就继续一直犯罪。头前2句是小强，后面讲恁继续得罪我，想讲伫基比亚攻击犯罪的人的战争袂轮到恁。这意思敢若无啥共。到底是啥物意思？在先咱就要知基比亚这个所在是伫啥物所在？基比亚这个字一出现。对迄个时阵的以色列人来讲，马上就知影，因为伫以色列历史上，基比亚是一个足重要的所在，有2个足重要的关联，2项第一项，基比亚就是以色列第一个国王的故乡，扫罗的故乡，就是基比亚。撒母耳书第1卷。第10章讲扫罗拄着撒母耳，所以要甲高利做王了后，这伊讲伊要去找牛仔嘛，找牛仔，等伊找着了，伊呐，转去基比亚伊住的所在，扫罗就住基比亚。所以等于讲基比亚的事件了后，这个意思，第1站的意思就是，以色列人对撒母耳。话讲，求主上帝替阮设一个国王啦！哇，撒母耳大无欢喜，伊去甲主上帝讲，因无要尊重恁啦，尊重你啦，因要一个国王啊！所以这就对着何西阿书今仔日的经文第3章，嘛是今仔日林牧师甲咱分享的迄个金句导读内面所讲的。一开始，因就咧话讲安怎第三节讲，因为因答要讲，阮无王，因为阮无敬畏耶和华，就是这2句。阮无国王，因为阮无敬畏耶和华；阮要一个国王，阮无敬畏耶和华。要国王来甲阮统治，因为阮无爱主上帝甲阮统治。这个意思大家爱知。第1站的意思，基比亚的事件就是以色列人求一个国王啦，无爱上帝做国王啦。这第1站的意思。第2个基比亚的事件是士师记上后壁面19章的事，发生一个有够恐怖的代志。这个恐怖甲残忍甲当的学者拢足好理解。迄足恐怖，我这毋是今仔日的即个主题我就用足紧的方式甲大家复习一下啦。发生啥物代志呢？伊讲有一个利未人带一个细姨，叫做这个细姨离开伊，伊就去伊这个细姨等去后头厝，这个利未人就炸一寡礼物要去甲高正，要甲带转来。伊嘛缀伊就搁行转来是经过基比亚，我用快转中有一寡细节我就无讲伊经过基比亚，伫遐歇骹伫遐过暝，结果呢，竟然呢，就甲迄个创世纪内面罗德一家伙伫所多玛拄着的相像，但是搁较恐怖，就是呢。
遐个人来弄门，讲你著甲即个人，即个利未人交出来，哦，甲迄家伙人，你甲即个利未人交出来，哦，我要甲伊交好。啊！即个收伊的主人就讲，毋莫安尼啦，恁那足协恶的代志啦，吼，无啦，伊一个查甫人啦，吼，我都无解说啊，你听即个内面足恐怖的哦。啊，无我有查某囝啦，也袂嫁人的是处女啦，吼，伊互恁用啦，安尼好无啦？因袂，结果即个利未人甲伊即个细姨杀出去，甲即个细姨杀出去，因就甲强规暝，强规暝了后呢，圣经内面叙述去，大家当去献19章，吼，伊写安怎？第二天早起出来了后，看到即个查某人呢，手换伫门口，啊袂叮当，啊即个利未人叫伊，伊袂叮当，死去。但是经文无讲死去，就讲坏袂叮当。即个艺术家 Gustav Doré 所画的，就是第二天早起发生的代志。即个利未人就甲即个强伫遐袂叮当的伊即个查某人的尸体来甲载倒去厝里，载倒去厝里了，故事伫遮还袂结束，才一半尔，啊，愈来愈恐怖。伊就甲伊的即个身躯切12块，送互12支派，讲你看，便雅悯人、基比亚人对我做这遮恐怖的代志，其他以色列支派就起来内战，要甲便雅悯即个支族规个杀了了，后来嘛用要杀了了。好，我实在是足无愿意讲这遮恐怖的代志，这足恐怖的代志以外，伫叙述记19章内面。记录落来，圣经内面无啥物评论呢，伊就写落来，这愈恐怖呢。伊就安尼写落来讲，迄个主人就讲啊，我有查某囝也袂嫁人来，伊互恁用，伊就安尼写落来呢。就安尼写，拢无评论讲遮个人偌邪恶、偌残忍、偌暴力啥，拢无。啊，后来，即个人哪会就忍心甲即个细姨就杀出去啥？伊圣经的作者嘛，写落来圣经的即个记录的人嘛无任何的即个评论，哦，伊就甲杀出去。啊，即个细姨有死无？死即个字伊无写，伊讲怀疑无叮当，伊就甲载咧炉仔面顶，倒去厝里，啊，甲切12块，哦，啊，拢无讲即个人有够歹，有够暴力，拢无评论。但是安尼读来，我读来感觉足恐怖。基比亚的事件就是遮恐怖的事件，我会当讲比索多玛，所以咱讲索多玛足邪恶足安怎？但是伫叙述记内面，基比亚的事件，我看是搁较恐怖。所以当伫遮，何西阿书，何西阿书第10章第90讲，以前你对基比亚的以来就犯罪嘛，有一个赞的。嘛有一层的意思，就是咧讲即个指示即个事件啦。遮尔啊恐怖的事件，恁莫以为讲已经离恁远远。哦，以色列啊，拄迄个时阵来，恁就安尼啊，安尼背逆啊，安尼恐怖犯罪啊，搁来啊，搁较困难的是，伊后壁面即两句，大家有发现无？迄个后面讲因徛伫遐。因伫遐徛，免得伫基边仔攻击不义的人会交战到伫因。啊，即个现代第一本讲，恁继续得罪啊，想讲伫基边仔攻击犯罪的人，战争袂临到恁。安尼到底是啥物意思？因为即句真正无好翻译的原因啊，是有足侪层的意思嘛。啊，到底伊咧讲的战争是啥？攻击基边仔是咧攻击啥？咱就要看原文。因为原文遮啦，好啦，我知大家拢看无啦。Merhaba avane aven，哈，拄则讲的阿文是啥？邪恶的，哦，伊这阿文呢是啥物？即句是讲啦，恁徛伫遐啊，即恁的祖先啦，恁以前的人就徛遐因徛伫基比亚，想讲
想啥？后面即句啦，后面即句讲阿文呢阿爸，遮个人是安怎个人？就是恁遮个以前恁伫基边仔就犯罪，啊因意思就是以前个人嘛，恁的祖先古早人祖先徛伫遐看，想讲后来即个阿文呢，遮邪恶的人，遐个后来的邪恶的无好的后代。要受到攻击，这项代志应该袂屈着我。那原文照安尼翻译，意思是安尼啦，所以足好翻译嘛。即摆伊咧骂讲啊，恁为基比亚的日就犯罪，搁来伊即句就是讲遐个人，意思就是祖先啦。对基比亚的日就犯罪，所以对基比亚的日遐个人，你感觉咱拄则读迄个，我读大家听迄个故事，遐恐怖的故事，遐个人徛咧，而且搁咧想讲，哈，后面会受到天罚，会遮会无好代，吼，啊对天罚遐邪恶，因搁讲别人邪恶哦，迄后面的吼，遮后代邪恶无好代吼，甲我无关系啦，袂连到我啦。哎呦，哦，这就险的呢。哦，啊，咱即摆嘛时常嘛有即种的。啊，迄后代无好，甲阮无关系啦。因就无爱来教会啊。哦，囡仔大汉啊，无来教会啊，甲我无关啊。哦，卡伫因身躯顶啊，嫁娶去别县市啊，对咧红婿去拜拜啊，甲我无关。我已经甲嫁出去啊，甲我无关啊，咱敢安尼想台语哪会吼要灭无去啊啦？即摆这少年牧师拢袂晓讲台语啊，即代吼台语要灭无啊，敢若甲咱无关哦。咱伫厝体内面有骨力咧讲啊，即个譬如就较明显啦，吼，较无遐险啦。但是我看到这，我就想到，伫咱教会内面，咱嘛咱家己嘛时常会当听到安尼的讲法，吼。咱检采是感觉讲这咱的后代吼，安怎搁安怎吼，甲咱无啥关系。对啦，有诶代志吼，人爱为家己负责啦。但是咱做爸母、做阿公阿嬷的。检采就会当讲，甲咱拢无关系，袂用哩吧？我有诶时阵讲着台语哦，我三不五时嘛互指教一下。你这个音哦，口腔怪怪。啊，有诶毋是口腔怪怪，是的确是读毋着啊。哦，我知我顶2遍主持圣礼典，讲毋着吼，注射注射，讲着要注射，奇怪啊！上帝恩典注射入来，是爱注射哦。我知啊，这我感谢。总是吼，我嘛拄过吼，有诶吼，咧叫啊。以前啊，哇，去北京教会讲道一落来啊，滴哩啦咧叫讲啊，你这个音吼，你这转调毋对，吼，安怎搁安怎？迄音啊，这转调毋对。你台中人吼，我讲是啊。听你的腔口就知，安尼好，我拢好，但是有一种我坦白讲，我直接坦白，伫讲台顶我甲大家坦白老实讲，有一种我特别袂用接受的啦。那迄种一发生吼，我大概就耳孔就牵起来，我甲大家老实讲，我拄过个不止啊一个长辈吼，甲我指教一大篇了吼，哟，叮，电话来啊，喂。好，阿嬷马上回去哦。迄恁孙哦，系啊，啊恁若无甲伊讲台语，安尼啊这啊一大片啊啦，哦，一大片啊，我甲大家告诫啦，吼，若拄着即种，我实在心内足过不去。哪会拢指教我指教了遮尔啊严格，结果呢对家己的孙喂一起来，吼，拢无要甲伊讲台语，来要求我歪起来吼，我要求我一个这第一遍甲你见面的人吼，这就是这个意思啊。伊即句原文讲了足生动，
足活泼的。因遮基比亚的人徛伫遐呢，感觉讲搁来遮的审判啦，这后面的世代也免邪恶的世代的即个审判要来歹代啦吼，袂临到我啦，安尼。哎呀，咱敢有安尼想啊？愿上帝怜悯啊，咱嘛爱时时刻刻来想家己啊！讲到这，咱若是想着讲一个方向，遮的人就是无照起工来好好来拜上帝，来无伫耶路撒冷来拜上帝。因为讲安尼恁拢伫即个撒玛利亚伫伯特利无照规矩来即个规矩就是爱来圣殿来拜。我甲大家讲，若咱开始安尼想，这道嘛是歪去。这就是耶稣的时代，足侪祭司头。为这时头开始，足侪犹太人安尼想啦，所以伫耶稣的时代，才会看袂起撒玛利亚人。足大一个原因是这，因为后来因就咧想讲圣殿嘛，所以恁拢无照起啊，恁家己伫伯特利乌白拜啦，所以爱来阮遮拜，得照起工啦，来遮圣殿拜啦，吼。恁拢无照起工，恁撒玛利亚遮，而且伫遮吼审判，你看啊，以前圣经写了偌明啊，恁遮撒玛利亚人拢歹人。拢咧做地鼓啦！耶稣时代遮犹太人，敢有拜了真厉害？有啊，有足照律法师咧拜无？大体上是有哦，吼！但是主上帝有欢喜无？无啊！这都毋是重点。但咱今仔日来看撒玛利亚人甲大伊嘛有因的五经，甲即个咱即马流传落来五经大部分是相款的哦，这是另外一个传统哦。有的时阵咧翻译的时也爱去参考撒玛利亚五经，嘛足敬虔哦。因为家己的祭司，这是百几当前伫撒玛利亚，今仔日的撒玛利亚翕到的像哦，因为祭司头吼。今仔日因嘛有因家己的祭司，因家己的经文的五经的这个经卷啊，有一个专门的阿爸。这共的物件，大家知无？看会出来无？这两个是共的物件，伊直流传落来，流传落来，人无共人啦，这看会出来，人无共人，今嘛的撒玛利亚人嘛是足敬虔的啊，所以咱毋是来骂讲这撒玛利亚人来看袂起这撒玛利亚人乌白拜。迄个时阵犹太人摕这来讲，恁撒玛利亚人安怎搁安怎，歹势啊！若讲去敬虔，撒玛利亚人比我搁较敬虔了济啦。足济即个行为啊，对圣经的重视，可能比咱拢搁较重视。总是这都毋是重点啊！重点到底是啥？重点到底是啥？因为时代无共啊嘛。什么时代？咱这个时代，什么时代是无共？啥人来啊？耶稣来过啊，就是耶稣讲的嘛。耶稣来过啊，毋免等耶稣讲啦。后一章上帝家己就讲啊，我的百姓怪伊要背我。虽然有人叫因归往至高者，总是无一个尊重伊啦，尊重先知啊，无，这第11章后一章尔，11章第7节，总是第8节伊佫讲，以法莲啊，我太可会气杀你，以色列啊，我太可会将你交互人。这就是你讲无道理嘛？头前一章讲得遮尔邪恶，遮尔歹，安怎佫安怎？结果呢，后一章上帝怜悯啊！上帝怜悯啊！这伫今仔的经句有讲，你讲这无道理，当然无道理。道理是啥？道理是世间的道理啊！今仔的经句讲的啊，上帝讲，因为我毋是世间人。上帝毋是世间人，上帝是上帝，上帝是满有慈悲、满有公义、满有怜悯的上帝。上帝看见讲，先知来到遮讲了嘴全破，拢无路用。煞来好啦，家己的独生囝来啦，好啦，献祭拢无路用啦，好啦，家己的独生囝一遍献一遍啦，解决即个问题啦。
所以耶稣来，上帝无放弃，上帝无放弃，上帝太可讲安尼。遮尔啊邪恶！我拄则读士师记迄个故事偌恐怖，伫今仔日的世界安尼来想，拢足恐怖的故事。上帝无放弃安尼的人，上帝袂放弃你甲我，上帝无放弃。迄个时阵无放弃，即个时阵袂放弃你甲我。所以耶稣来，伫安怎？伫撒玛利亚，甲迄个福音人讲。这是一个丹麦的一个艺术家，我最爱这幅图的 Karl-Heinrich Bloch。伫镜仔边，甲伊讲道理。啊，这个撒玛利亚福音人马上就意识到嘛，啊，你是犹太人，哪会甲我讲话？吼，啊，马上就问迄个犹太人甲撒玛利亚人，上时先咧冤家，敢着一定爱去耶路撒冷去圣殿去敬拜？结果耶稣的回答是啥？时要到啦，时要到啦。敬拜上帝，也无伫即个山，也无伫耶路撒冷，伫倒了？伫遮啊，伫后埔教会啊？是啊，毋是？是嘛？毋是？伫倒？伫遮啦。专心、专人、专意，这较重要。毋是遮个体制上，毋是一个所在啊。毋是讲伫遮重庆路啊，276至1号3楼啊，毋是，毋是，伫遮嘛是会使，伫阮兜的马桶面顶看圣经会使无？当然会使啊，当然会使啊。我讲过几啊遍，这敬拜，我有一个足，我以前伫校园团契啦，啊有迄种敬虔的迄种传统，我甲呾有的时阵，妖怪怪怪，迄习惯的啥？圣经像拄则吼，圣经藏咧，啊，我迄圣诗要藏去，也是我的笔记本要藏去，我就感觉碍叫呢，摕来袂用哩，圣经面顶袂用藏其他的物。啊，一开始我嘛是，我想讲圣经啊，伫马桶面顶啊，区便所看圣经的，袂用哩，这实在无尊重。后来迄个罗俊义牧师讲一个譬如，我感觉嘛真好，嘛甲大家分享。囝若是阮囝，吼，囝若是阮囝，我写一封批互伊，吼，啊，伊若是讲爸爸，我区便所的时嘛，甲摕来看咧，我心内是感觉讲啊，你无尊重我，也是我心内真欢喜。免讲嘛欢喜嘛，对无？哦，你足囝，你足骨来读我的批啊，随往伫足有味的所在咧读啊，读爸爸的批，读甲足有味的安尼啦，吼。但是我心内应该是欢喜的。相反嘛，咱就时时刻刻读圣经吼，啊，甲上帝话安怎藏伫心内，安尼较重要，吼，毋免伫耶路撒冷，毋免伫伯特利，吼，啊无伯特利嘛会变做伯雅文，时时刻刻伫咱的生活内面活出这个信仰。咱三家头祈祷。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你来救别阮，阮本地是不配，阮本地是无好。主，阮本地是离以色列远远，离拣选远远的外邦，总是因为你来，你的保护洗清阮，互阮会当甲你搁好有合意的关系，互你称做义。主，感谢你，主。阮已经成做你的囝儿，主，阮无掠做家己最好，掠做家己做无做，总是因为你的保护，阮已经成做主上帝的囝儿，所以阮会当讲，阮即马已经会当来到主上帝的面前。主，愿望你将安尼活泼的救恩，安尼的确信，搁一遍放伫阮内面，放伫阮每一个内面。放伫每一个听到这篇道理的人的内面，互阮会当时时刻刻活出这个信仰的道理，行出公义、和平、仁爱，会当真实的来敬拜你，因为阮相信你决断袂欺杀阮。阮的祈祷奉主耶稣的名。